真好看。你比他，还有他，还有他，都好看。你要敢做我老婆，我就放你走；要不等晚上钟馗来捉鬼，你们就都得死。周能见识，发质怪，绿袍脚带无血块，大鬼跳梁，小鬼哭，血口连木太心热，被鬼医走回来，闭门内不行放平安。此人像是有异症。你有话对我说。你可做我老婆。哥哥，你刚刚唱的那个歌好瘆人啊！我们也拜钟馗爷爷，可是他为什么要吃人啊？因为这世上都是大坏蛋，钟馗爷爷要把这些坏蛋都吃光，吃完肚腹，吃皮，还有吃骨头，还有吃头。为鬼医做鬼难，做鬼难。哥哥，你刚刚说想让我做你老婆，可是你还没有告诉我你名字。我叫黄宝田，这里的大王就是我，亲哥哥。你说你姓黄，你们家是不是原来开白事铺子的？住在方氏后街那边。你怎么知道？我和我大哥上山之前，就是在城中看铺子的。宝田儿，把灯点起。薛兆居，画眉仙人。你认得我？我在薛兆居看见过你。蠢货！二位，请随我来。还请仙人了结这山上的鬼事吧。你是说钟馗背鬼吧？我既然来了，就没有袖手旁观的道理。我是这位画眉仙人的。此人名叫陆延崇，乃是花昌县的新任知县。他是来剿匪的，我假意领他上山，就是为了帮你们根除这大患。如果你们不想惹麻烦的话，最好赶紧把他绑了，拿去喂给钟馗爷爷吃了。大人，您口蜜腹剑，心怀叵测，屡次暗算我，不会以为我真就这么算了吧？
东朝西，东朝西。有毒！这是山寨的布局图。你身手不差，所以才敢独自上山，并不是我们想的那般贪功，或者勾结匪类。哪怕是我，就算跟了上来，也无法将这么复杂的山寨情况记得如此清楚明白。请江县尉速速下山，带人前来剿灭匪徒。爪上似乎有毒，我有一枚牛黄丸，先尊服下吧。称呼都改了。先前是我错生榆木，等收拾了这帮匪徒，再来向先尊赔罪。黄阿根之灵位，己亥年3月，正是画眉鸟案发生的当月。谁？我很好奇，这世上还有什么东西能吓着你？大人，不会以为我真就这么算了吧？说起来，江县尉是我的属性，如今你们却愈发默契。我倒希望昨日江县尉没能及时赶到，好让你死在钟馗手下。这么恨我？我有宿疾，每日昏时需以古法施针。昨日你绑了我，害我错过时辰，差点死在脚腕。我不知道。对你不知道，你若真对我有恶意，我活不到现在。但让我对你放下戒心，我做不到。你绑我出城，我利用你上山，两相扯平。等下山之后，我二人最好是泾渭分明，从此互不相干。我方才在外面转了一圈，打探到了点消息，说是前几日黄老二在林子里挖了几坛酒来，夜里跟他喝酒的几个人竟都死了，并且通通都没了脑袋，至此黄老二就疯了。到后来，只要3更之后落单在外面的，都轻易没了脑袋。你说，这吃人头的钟馗会是谁呢？黄宝田。我猜你一定有很多话想问的，所以我特地把他捉来，也算是对
昨日鲁莽的赔礼吧。己亥年6月间，你和你兄弟在花昌县郊外七里坡下，是不是埋过一个人头？人头！七里坡，对，七里坡。那个人头是谁的？爹突然死了，俺就下了头。你们为什么要往那个人头上做李吉的印章？人工盆，人不知，东厂西，东厂西。有人给了钱，有很多钱，有人拿了头。他现在疯得太厉害，根本问不出什么来。要想要切实的证据，还去制服他那迷信的阿兄。人头！人头！你做了什么？当年做假证，跟他肯定也脱不了关系。他又在此地杀了这么多人，是鬼非人，受些折磨也是应该的。怎么了？没事，是术后的虚耗罢了。你帮我吧。怎么帮你？天纵，脑枢耳穴，前3寸，刺下去。你教我。刺下去。再用点力。政和8年5月念罢，天阴无雨，鸟雀不飞。地破夜未安，血溅烛楼阴雨凉。13年霜雪风了旧书窗，我拎着针挑开过往，十字冷滴着颤。修长过埋他乡，或是天过那方，明心正一帮。谁在暗处笑看仓皇？笼中应是我，也是那飞光。很少精彩动，只念多叹。你说于是变忘，偏装入我冥顽。梨花挖满你肩头那道伤，竹林风吹散花香，画眉垂心足过让。我站在烟火尽头梦。